我自己画的，谁说的？谢谢。那你们看得出来这是什么吗？我看得出来啊，这么厉害，你们看得出来他是谁？真的？那代表我好像美术天分好像还不错。嗯嗯，卡老谭，卡老谭。什么？你们有没有什么问题想要问我吗？来聊个天。你等一下露腹肌。哎，我想问一下，去年生日会没有来的举手。没有来的。你们都没来去年。没有。那你们是去了？哎，没有了。真的假的？你们去年都没来，再举一次，我看一次。去年都这么多人哦。哇，还有很多很多，我都是最近才然后看到你们了。那我再问一个问题好了，就是大家最远是从哪里来的？我家有香港的，还有哪里？请问，是有人要回答我问题吗？香港是最远的。好啊，那你们输了，没办法，这个问题只能交给香港的朋友们。等一下，先跟你们说一下，因为我刚在彩排，然后啊，真的很精彩。对啊，真的很精彩，就是都有带补妆的吧？有。蜜粉有带，粉底有带，都有带，有带补妆的，大家会哭得稀里哗啦的哦。镜头会拍你们哦。哭的话，妆掉会很丑。那我拍你啊！那我拍你，拍你啊！拍你哭的稀里哗啦。拍我。对啊，拍你哭的稀里哗啦。我不会拍你们，是我们的摄影。啊，我们拍你啊！我有指令让他们一个一个这样抓，这样子回去我会这样给他们指。你们就最好等他正式演出的时候，眼睛都不要闭起来。我跟你们说，我一定会帮你们截这种脸。好，好喘哦，这样我会口水，好不好？等一下会唱，排一下《怪咖》这首歌，但是很不一样哦。我原本想说我不想排这首歌，但是其他歌你们都没有听过，你们只听过我的歌，所以我还是选择排这首歌。但这首歌真的很厉害哦，等一下可以听一下。